其实我没有就是针对性的会有一个每天都会听他的音乐，然后会追他的一个偶像。但我会听一些当下我比较想听的一些歌手。但我近期最想听的呢，还是就是 JJ 啊、陈迅啊，然后王力宏啊，就是从小到大一直习惯性去唱他们的歌，然后去听他们音乐的然后其实我平时唱摇滚会比较少一点，那么在我这张专辑当中也有去尝试摇滚方面的，包括 hip hop 的东西也会有。对，这张专辑是比较集中了就是我所有的音乐性吧，就是我会的一些曲风都会在这张专辑当中呈现。那我唯一遗憾的是，因为我真的很喜欢 R&B， 但是我这张专辑当中缺少一个 R&B。对，我是希望可以在我下一张专辑当中可以给大家呈现出来我的另外一个，就是展现我另外一个音乐风格的，就是 R&B。我想要的这张专辑的感觉是要蜕变，因为大家可能在上一张专辑会听到我一些比较柔情部分的东西，那很少听到我会去唱一些轻快比较 hip hop 的东西。那这一张专辑的第一首歌放出来，那就是能够就是代表这张专辑，就是像现在要变化了，就是说要让你们看到一个不一样的李想想。那所以这张专辑的首播主打那就是碎碎念，然后接下来的第二波主打就一下放出来了3首歌，那3首歌就是大家比较熟悉我的，对，就比较熟悉是我的风格的，对，风格的歌，也能把碎碎念这首歌作为主打的话，也是比较大胆的尝试嘛，就是因为我也不知道大家喜不喜欢我的唱 rap 的一些东西嘛，那就是先放出来，然后让大家先聚焦在这一首歌上，先看一下市场的反应吧。但是市场的回馈我觉得还可以，是证明我还是能够以后也是可以多多尝试这种风格的曲风。其实是先有人，因为在上一张专辑想想我其实也有在香港发行嘛，然后在香港的唱片行也能够买到我的第一张专辑《想想我》。那想想我那张在那个时候去年的8月份，在香港一个颁奖礼，新加坡乐队的颁奖礼上面，我有见到 Carrie， 然后我觉得他是一个，我觉得唱功那么好，然后又那么多的 fans， 那么多歌迷，我觉得又是我的师姐，我说可不可以就是能够有个合作啊？就是既然都来到香港宣传，我说以后能不能可以跟师姐合作？然后我当时在后台就问他，我说咱们就是我明年会发一个个人专辑，我说如果有心的话，我想请您过来就是合作。他当时就答应了。然后因为很多艺人就可能就是客气嘛，就会是客气说我没问题啊，那你会找我啊之类的。那当我真的是在筹备这张专辑的时候，我有发他微信，就是我问就是你还记得这件事情吗？你还记得你曾经答应过我要跟我合作吗？然后他说我记得啊，那先找歌呗。然后我们就在公司里面就开始找歌。那在我看来，我就没有我中意的一些觉得是可以让我和云飞姐去合作的一首歌，所以我就想，那可不可以去找一首是我们环球的比较有才能的音乐人来写这个曲子？那我们就听到了找到了 Aga 这首歌，我觉得这首歌会成为，我很有信心把它成为经典，有经典的对唱，也是在 KTV 可以让大家去循环的去对唱的一首歌。对，尤其是在香港 KTV 合唱是很重要的一个。对，合唱，因为现在好像我们去 KTV 唱歌，好像到现在还是唱一些比较经典的这些，对，像学友大哥的《你最珍贵》啊，或者Eason 哥的相信因为爱情啊，都这样一类的歌。我觉得我们还是需要有一些很多的男女对唱的这样的歌，对，才让大家有一些新鲜感，然后去 KTV 有一些新的歌曲。因为我第一是没有合作过，我提出的原因是这样的，因为我是一个在工作当中会比较喜欢搞怪的人，因为我不太喜欢在工作氛围当中可能会特别的怎么说，就是特别的认真。对，我很认真，但是我不喜欢特别，对，气氛会感觉非常的紧张啊，怎么？那我就会去调节气氛
然后有的时候会让工作人员都捧腹大笑啊这种，因为我没有跟师姐合作过嘛。那为了这张作品好，我说我还是不要打扰她情绪，万一我真的是什么她笑得合不拢嘴了，然后就导致没有办法投入到这首歌当中。那就先说那大家分开录嘛。其实不完美这个词，说在我身上能够体现很多，包括音乐上面也有不完美的东西，那包括我的生活当中也是有些不完美的东西。那我这张专辑其实我很尽力的让它变得完美，但是我不可能让所有人都能够喜欢，那别人可能会觉得你这里好像有一些问题啊，或者你的一些唱腔啊，可能是不是他们所能喜欢的。就是我觉得尽力就好，还是做自己嘛。对，其实每个人都是不完美的，我身上有些小缺点、小毛病。我觉得或许我的这些小缺点、小毛病是让我的粉丝或者歌迷，就是反而成为他们喜欢的东西。对，所以对都很重要。这些不要，其实很多人都比较在意自己完不完美，特别是艺人。特别艺人会觉得我出来之后，我一定要帅，我一定要端起来，我是天王巨星，我一定要怎么样。所以我很喜欢陈奕迅的原因是因为他不做作，我觉得他跟别人采访啊，或者是在舞台上都是感觉他私下就是这个样子，所以没有距离。我当时比赛完之后，为什么选择先出单曲的原因是，我觉得自己还不够成熟，还没有到可以发个人专辑的那个 level。我觉得我还需要沉淀。那我沉淀了1年之后，我再发个人专辑，我觉得是可以，我觉得是刚刚好。对，因为如果我当时发了这张《想想同名》专辑的话，那可能会有些人会吐槽吧。那我自己觉得好像也不太能够驾驭好这些歌。那我经过1年的努力啊，然后在这个大环境下，在这个演艺圈的大环境下，有了自己的心得以后，然后再回味以前，那我现在唱的歌就更有画面感，可能就不会像当时唱歌一样。当时唱歌我感觉，我会把现在的歌会唱白掉，就是可能没有投入到那么多的感情。就是唱把它就只是唱得很好，他唱得很好。对，就只是唱得很好听而已，就不会有那么多感情放进去。那现在经过了2年在演艺圈的这些打拼之后呢，有些自己的心得，然后我可以放到我的专辑当中去。编曲这个方面有跟就是曾俊君伟啊，我们都在私下在聊，就跟大家加一些什么加弦乐啊，哪些弦乐可能稍微厚度再厚一点啊，或这些，因为我并不是专业出身，但是我有自己的想法，那我可以跟君伟老师去商量，然后一起去研究。但是和声的部分呢，有些创意的部分，我就会耍一些小聪明啦。那个像我那首歌《Maybe I》一样，Maybe I 前面的吹口哨的部分嘛，就是吹口哨部分，就是我在录音棚当中，我玩着，我觉得这还不错，那我就给加进去了。然后制作人觉得还不错就是我觉得都是在玩音乐。那有些什么即兴的东西，你放在了你的录音棚当中，会有一些化学反应，就是让大家都很满。其实所以。我那一张 EP 能够到香港去发行，我真的特别的开心，因为可能在广州就是这一带，包括香港，可能认识我的人并不多，所以我能够在那边发行自己的作品，让更多人能够听到李香香的声音，是让我觉得很自豪的。那现在是过了1年之后，我的第2张专辑又要去香港去做宣传了。其实我挺期待的，我就想有没有又多了一些人能够认识李香香的，这是会让我更加这个期待，所以我还是希望可以多去香港啊、广州这边做一些宣传，让更多人能够认识我。我觉得香港歌迷好像是真的就是在听你的好不好听，就他们的审美好像是，因为几乎也是听粤语会比较多嘛，会听粤语歌比较多。那我还是说，如果以后能有机会啊，就是多可以去学习一下粤语歌啊，然后可以去讨一下巧嘛，然后多唱粤语歌给他们听，先让他们能够认可我，然后再来听我的歌。在这里呢，我想和大家推荐几首歌，是我觉得对于我这张专辑意义比较大的一首歌，那就是既然来到香港宣传，那第一首歌肯定是可不可以，也是跟香港结缘的一首歌吧，因为跟我的师姐吴雨霏，那香港的观众大家听众朋友大家都知道她。
我也是希望大家可以喜欢李菲姐，同时也可以喜欢跟她合唱这个男生。对，那第二首歌我想介绍的是《寄生离群》这首歌。那《寄生离群》这首歌其实，是我比较就是想到以前很多生活环境，想到以前很多生活环境比较感伤的一首歌，也是希望大家可以通过这首歌可以更了解李香祥的歌曲。那我再给大家介绍最后一首歌吧，那就是《那又怎么样》。其实《那又怎样》是我专辑当中唯一一首最励志的歌曲，最能够让我热血澎湃的歌曲。因为出道2年了嘛，就是发生了很多的事情，可能有些人会质疑你，因为我是比赛出身，那可能会有很多人质疑你是不是就是一个选秀的冠军而已，其实你并没有什么唱功啊，或者怎么样。其实这首歌我就是想对他们说，那又怎么样？就是让你们去说，我会用我的实力和我的作品来证明自己。对，我有的时候可能会太过于在意你们的看法，那我现在我不会了，那我现在是时候要出招，要证明自己。对，你们说的话那又怎么样？希望你们可以喜欢。